就这个嗓子吧，反正没有什么好转，还有点鼻音，耳朵疼，就耳朵里边，这耳朵眼里都疼，不知道是不是前两天就鼓的，然后现在没有那种耳压膏就是胀着的感觉了，但是耳朵疼。但是我觉得我老公他已经好了，你看看这食欲啊，食欲极佳呀，那真是多久没有大口干过饭了，是不是？我应该刮刮胡子。那咳嗽刚好就要吃辣椒油，我就喜欢这种整块整块的豆腐脑。我就喜欢扒拉碎了吃。非常解压呀。有没有强迫症的想揍他一顿？我估计就只有你想揍我一顿。买了一个双面糖，俩韭菜盒子，一屉包子，仨鸡蛋，还有三碗豆腐脑，哎，四二，你说你为什么不好闻辣椒油？真是，哎，还有多长时间没有吃过双面糖了？今天的糖饼怎么这么小呀、啊？我得从中间的糖开始吃。哦，我牙龈肿消了，但是我现在咬东西，牙龈那儿会有一点疼。哇，大块整块的豆腐脑。我妈她反正也不太舒服，我就又重新买了柠檬和梨，我准备，哎，给送点去。你们都是几天转阴的？我应该再过两天就好了吧？小猫咪是不是也知道主人病了呀？以前它都不让摸，现在就得紧贴着你，紧挨着你睡。12月18早晨8点多，然后反正嗓子没有什么好转，哎。昨天晚上不知道为什么失眠了，睡不着，就怎么躺着怎么都不舒服，耗到了2点多才睡，可能现在是困的。但是今天应该收拾收拾家了，然后过两天就拿什么酒精次氯酸啥的消个毒。